本节目由京东独家冠名播出，幸福旅途不停，京东一路随行。加入会员，每周四中午12点抢先看正片，尊享会员加更版、PD Vlog 等超多精彩内容。本节目由芒果 TV 咪咕视频联合播出。你对婚姻是否充满期待？中国青年报面向全国各地大学生的一项调查结果显示，近60%受访者希望在26至30岁走入婚姻殿堂。有点期待。有点吗？我觉得此时的我应该是充满期待的，甚至是渴望的。是想在26岁之前结婚，还是挺想早点结婚的，挺向往的。结婚，当两颗心捧着最隆重的爱意庆祝，于是恋人成为爱人。婚姻里的每一次付出，将两个我造成了我们。包容、欣赏、关心，源源不断的爱意被称作婚姻里的付出。在对方需要他的时候在场，不是节假日的时候给我准备一束花，我老公出头赚的每一分钱都要在我这里存着，说我爱你呀。挑剔、埋怨、持不兑现的诺言，则是索取。在我生气的时候 get 不到我的点，贬低对方，吵架口不择言。这些年里你的婚姻还好吗？感觉就是也欠家里的，也欠孩子的，也欠老婆的。一年中总会有那么几次就是想要离婚的时刻。Woke up this morning feeling fine. There's something special on my mind. Last night I met a boy in the neighborhood. 要稍微离远一点。啊。这感觉分多远都得搭着。我叫鲍蕾，今年46岁。恋爱26年，结婚16年，职业算家庭主妇吧。现在我除了名字跟他不一样，叫陆毅，男，剩下的都跟他一样。这是我心目中最完美的女人。不够走心哈。啊，不够走心啊。这位是我一生一世要去爱的女人。这个死鬼。这个死鬼是我下辈子还要爱的男人。哎呀，肉麻死了。就是唯一能给我续命的人吧，没他就活不成了。夸张吗？我一直叫他宝宝，从大学他一直叫我宝宝，然后有的时候孩子还会有点吃醋，妈妈爸爸为什么叫你宝宝？
我说妈妈就是爸爸的宝宝呀，老宝宝也是宝宝呀。我连孩子都不叫宝宝，老公。宝宝。宝宝。老公。宝宝。老公。因为我们两个就是，他好像从小在一起，就像连体婴一样的。说实话，我们从相恋三十年结婚到现在，我们就从来没坐的隔得那么远过。我们开车坐车都得手拉手。我把刷发穿在了身上。我们俩就只剩头了。咱们换一套衣服吧。这样子好像小凯凯啊。那大家好，这是我老公郑凯，年龄36，职业是演员。大家好，这是我的老婆，叫苗苗，年龄未知，18。年龄18。相敬如宾。看咱俩的距离是相敬如宾吗？幸会幸会。结婚后有没有产生过后悔的念头？有。有。我后悔没有早点遇到他。我后悔没有早点遇到他。没事儿。好油腻啊。我可以这么说。突如其来的土味情话。可能我的感受和弹幕上是一样的。大家好，我是陈乔恩，我今年43岁，我的职业是演员。大家好，我叫曾伟昌 Alan， 我今年34岁。我们就是在节目上面认识的，我的老公其实就是湖南台帮我找的，然后我这次其实算是带老公回娘家的感觉。活到43岁才觉得我的人生就是一个偶像剧。你知道我录湖南台好多节目吗？就是那个旋风孝子跟妈妈一起，我像来了这边交朋友的，然后那个来这边又找男朋友，我先结婚还来，真不敢相信。对，我真的是人的一生都在这边录完了。你要飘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刘云，然后呢，我是一名女演员，然后我的婚龄呢，是12年，嗯。大家好，我是郑钧，我是歌手，55了。如果用一个词语来形容你的婚姻关系的话，你的情况？你这种问题，都不是在3秒钟能想出答案的问题。因为那样的都特别草率，这都是应该考虑大概1天到2天的问题。如果用一个谚语来形容，那正好你如果能用一句谚语把我形容出来的话，那我也太失败了。因为人是很复杂的。所以就是因为你琢磨不透我是一个什么样的人，所以我这就是我的魅力。如果你一句谚语就把我形容出来了，那实在是太无聊了。80岁之前，想和对方经历哪些事儿？能不能活到80岁，我都没把握。必须要用一句比喻或者是非常夸张的话形容一下自己有多爱他。
你们为什么是你写的，不是还是你团队别的人写的？其实很多时候真诚的这样表达是非常困难，你用一句话来表达你有多爱他，你说一句这样的话言不由衷的说还不如不说。这就是他吧，啊，这就是他，他不是一时半会儿就能读懂他的，啊，就像大家会觉得，哎，挺奇怪的，老郑这种个性怎么会来录妻子？但他呢，就为了让我高兴，为了让老婆高兴，哎，他也可以来录。金，本季《妻子的浪漫旅行》是由懂生活、更懂你心的老朋友京东独家冠名。京东，给姐姐和姐夫发来的任务卡，请查收。哇，好大呀，这任务卡！我天，那么大一张，好大的任务卡！哇，倒是也不用这么大了。这也太大了。只是觉得我们眼神不太好，是吧？对。包容、理解和实实在在的陪伴，就像处置、指责、挑剔和迟迟不兑现的承诺。则是取款，当余额归零，就是对方离开的时候。这些年里你的情感账户还好吗？请你讨论选出一个欠债鬼，让他当场兑换充值。那欠债鬼肯定是我。日期，还债日期，今天，今天，说到做到。无限期，这样就 forever forever 好。哦，我们就不要提还债的事了，我们今天就把它当成一个约会吧。我们今天就玩角色互换吧，看在这个旅行里你来照顾我行吗？行。航行岛，你来啦。放铃啊。哦，到了创意农场。哇，这里太美了。这里是小动物。哇哇，真可以啊，这里。嗯。Hello Hello， 欢迎你们来到我们创意农场。开心。今天带你们体验的是田园蔬菜采摘，还有我们的抓鸡。可以抓走吗？可以抓走的，如果你们喜欢的话，可以多抓几只带走也可以，没问题的。他向往的生活就是这种田园生活，他特别的喜欢。好的小菜园，蘑菇大军，蛋白也都长这么高了，豌豆长得很快，芹菜、小萝卜、大蒜很好。所以我知道这个地方是适合他的，挺开心的。就是我确实不太要那些买衣服买一些比如首饰啊他给我，但是我就是这些大自然的东西我比较喜欢。这里是我们给你们准备的这个 VIP 座驾。好好，我们就骑这个走。嘿嘿，你别骑了，我骑吧，一样的。哎，蝴蝶蝴蝶，凤尾蝶唱凤尾蝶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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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蝶。哦，小羊，要不我们搞一只回去吧？可以，交给我。要不咱们带一棵橘子树回去吧？可以，郑总给你安排啊。葡萄疼吗？要不带走一点？这花还挺好看的嘛。要不养点吧？养。什么都养。这里是什么？要不我们带走一点。哇，我害怕他对我说两个字，要不他是一个经常会天马行空的人，一天可能有很多的想法。我们到了第一站了啊，我们去那边抓鸡。好，把他们活的带回家下蛋。我小时候腿上被鸡啄过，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啊。在这里有个坑，好像我爷爷说是小鸡刀的，所以我有点害怕。这鱼太小了。
琢磨钓鱼呢。啊。我说我被鸡刀了，你都不关心我。换条裤子。换不换？换不了，没带裤子。你抓吧，你多抓几只就行了。走。Go。这里。对，左转里面有手套。哦、哇，黑鸡啊。哇。战斗鸡啊。我不敢。有没有什么技巧？没有。他告诉你技巧你不全抓走了吗？他能告诉你吗？这要不摘几个橘子得了吧。不行，今天必须得带俩鸡，至少两个给我回家。鸡鸡鸡鸡鸡鸡鸡。哦咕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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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确实这个下手需要一点心理建设。那怎么办呀？我做不到，我不喜欢这项运动。抓不到就算了，没事儿。要不我们还是拿两个蛋吧。是他送给我们的礼物。哇。对，我觉得把蛋带回去比把它带回去更有意义。我一定要带回去把它孵出来。好，回去孵孵看。看能不能把它孵出来。好，嗯，走。真的不带那只鸡了吗？要不把那只抓回来。我啥意思？要带回去啊？啊。真的？啊。啊？不是真的吗？啊，真的要。啊。要不我们再商量一下。经常让我有点找不着北。但是对我来说，我只能满足他的要不。我会反复再三的确认他的要不是不是认真的。如果他确定要做，那么我就去负责执行和完成他。你想好了，反正你说抓我就进去。好，我来搞定。老公，加油！我们家安娜的鸡蛋就靠你了。哎呦，柠檬啊，帮忙一下吧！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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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站住了！抓！哇耶，老公成功了！哇！哎，老公成功了！辛苦了，没事。辛苦了，老公。老婆想要，一定要抓到。耶，我们抓了两只鸡，回去会不会吵到邻居啊？回去邻居有投诉。我们接下来还有一个田园蔬菜采摘，然后那这边都是我们的这个绿植蔬菜。哇，这是他最喜欢的场景。对，他一直想把我们家变成这样的。我一直想当 farmer。哇，这红薯，这红薯长得很慢呀，这个划算，我们要不多挖一点。走吧。吃多少今天？十斤。今天是来采购来了是吧？回家把红薯种地里。哇，红薯王、厉害！以后我负责种，你负责收。好的。这边种的是木耳菜，木耳菜很好吃的，要不多摘一点。好，我来摘。这是空心菜，对，我想连根拔走。我来吧，我来吧。这是个大南瓜，要不带回家给安娜吃？可以，交给我。这个茄子可以要一点，要不辣椒我挖走吧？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再挖下去不是我们给他钱，是他要付我们费用。看着哪个都想挖。好了，走吧。哇，收获满满，收获满满。辛苦了，老公。没事。老公，你接下来带我去哪儿？先不说吧。好。
坐一会儿，坐一会儿，坐一会儿。下午茶呀。呀。哇，今天好丰盛啊！好好好。烛光下午茶。呀。哎呀，难得呀，可以二人世界一下。嗯。跟小羊一起。我怎么呆了呢？这会这里就是让你发呆、放空的吗？这还真的不错。要不我们也租一片地啊，实现我当 farmer 的愿望。我们可以种黄瓜、种彩椒、种南瓜。我们不要养山羊，我们养绵羊。我觉得你可能需要的不是一个菜园，你就需要这么一个农场。我从小就喜欢玩那种游戏，就是在建造农场，这片养猪，这片养羊，这片养鸡，那片养鸭，这片在挤奶生产牛奶。好吧，告诉你个秘密，其实这个农场已经被我收购了。此时此刻你就在自己家的地里。偶像剧吗？期待这一天。完了，越搞越大了，从过来摘菜无时无刻到抓鸡，到现在承包农场。你慢慢的跟着我回农村了。我从一个忠实的城市主义者慢慢的住到郊区，被我拖回了田园。可以啊，我觉得挺满意的。我还是挺喜欢和伴侣一起去享受这些，一起做这些事情的时光。今天这一天安排的好完美啊，谢谢老公。不客气。我觉得婚姻里面没有特别的索取或者特别的付出，就是我能感受到他的付出，他能感觉到我的付出，我们都会去互相包容理解，去互补。我觉得好的婚姻是要和自己的另一半一起成长，从男孩长成男人，从女孩长成女人，不断的了解彼此，了解幸福的意义。忽然蛮激动的，感觉像以前上学忽然有一天可以自己逃课一样。哎，我觉得这个感觉特别准，逃课总是觉得有点不安心，居然孩子在家，哎，我不在。你别不安心，你要这么想，可能孩子想，哎呀，爸爸妈妈总算出去了。他们是啊，他是这么想的，他们可能比我们还高兴。那我不能让他得逞呀。不是，就像我们需要放假一样，孩子也需要放放假。有道理。自从有了小孩以后，所有的时间和精力都是扑在孩子身上。有的时候我也会觉得是不是应该稍微的放手一点点，让他们长大一点。我也想看看小叶子在干嘛呢。跟着他打游戏。哎呀，哎，他还不在。看着看着，哎呀，又在打游戏，走回去吧，监督他做作业去。虽然说是两人世界，但是当妈妈的肯定还会心里惦记着家里。你上次这样说，我边上坐的还是贝尔。对，那贝尔说出去玩呢，哎，那还是把妈妈先忘了吧。把妈妈给忘记。那时候他五岁，现在十三岁，好快啊。对啊，九年了。这九年我都在干什么？都在写作业。天天的写作业。今天是两人世界，要毫无牵挂的玩。我在想，我们以前上学每次都是延安路这一条路，
因为上海这座城市不管到哪儿其实都是充满了我们的回忆的。从小我就是两点一线的生活，每天就是学校，然后现在又回到了两点一线的生活，送娃接娃。有小孩以后总想更长久的陪伴他们，健健康康的陪伴他们。那我呢？什么叫你呢？你不陪我了？一起呀。那么他们以后结婚嫁人了呢？咱俩不是也做过去吗？魔都一号天台，大呀！对啊，凉快啊，太好了，好玩吗？以前学生时代约会，也就是这种地方吧。真的很像上大学的时候去的地方。所以今天的主题是回忆，是吗？对，回忆。来，坐。我晚餐到了。麦当劳。对。我坐这个小椅子。好的。哎呀，我真的饿死了。说到麦当劳啊，那真是20多年前的回忆了。还在大学的时候，我以个人单独的名义请你吃饭，就是吃的麦当劳。你带着孩子，下次带着孩子，不能每天时都带着孩子。我习惯了，现在这就是我的生活。哎，你是觉得有孩子之前开心，还是有孩子之后开心？有小孩以后，觉得生活更接地气了。嗯，没有时间再去浪漫了。嗯，就我们落地了。嗯。我们太喜欢所有的事情都自己去做了，我们都不愿意放手。任何事情亲力亲为。嗯。我也考。还是这个好吃的。那再给你吃。啊不，我真的吃不动了，饱了。吃饱了吗？嗯。啊。哦，放电影。怎么样？我觉得这个片子最好看。哎呀，这多帅啊！这是我们唯一一起合作过的一部戏，20年前一起拍的。当时很少有恋人关系的同拍一部戏，基本上都是同拍一部戏之后成为恋人的。所以当时我说，我一定要拍这部戏。就当做我们以后看的是一种回忆，也是挺美好的。你急着找我，有事吗？没有。我突然特别想见你。好看，你来看我。我就觉得你看我的这个眼神别的戏里从来没有过。那当然了。没了。年轻时候真好。感慨呀、啊！哎呀，你感慨什么呀？20年了，
但我们还是我们呀，又没变过。这叫什么？物非人事，对吧？对于我们来说，周围的所有都在改变，就我们俩没变。哎呀，真还是用百感交集呢，也不知道准确不，反正就是好像时间在我们俩这儿就已经停止了，凝固了。反正我们的人生总是特别有规划的，想好了什么事情。我们俩在大学谈恋爱的时候就说好要结婚的，相识多少年，相互了解，该结婚就结婚，该要孩子就要孩子。大学刚毕业，然后他突然就一部戏爆火的时候，他一下子公开我，那个时候就会有很多很多负面的声音。当然很多人反对，说什么不该公开女朋友这事儿。当时你也劝我，他说不要不要，别让别人知道我。我说为什么呀？首先我是不知道为什么要瞒着，然后我觉得瞒着对女孩不公平，咱们俩那么认真，又不是说随随便便的那种。我觉得这是一个正常男人到了年龄的正常生活呀，没什么可隐瞒的。其实他当时顶着所有的压力一定要公开自己的女友的时候，就觉得他最有担当吧，特别男人啊。再平凡再普通，你总是把我夸上天，总是让我觉得自己做得非常好，给我信心。这是我真的是觉得你做得好，我一直觉得你放弃的很多。哎呀，这旅行还没开始呢。没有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不觉得在放弃。可能对你来说，你心里是那种感觉，但是作为我来说的话，我会把一些责任，或者是这个事情的结果，归结是由于我。对不对？不对，这都是我们最好的选择。我一直觉得我确实是亏欠他的，欠债就还呗，一辈子还还不够啊。西红柿吃吗？咱们俩先吃一个吧。你觉得太好吃了？太好吃了。甜吗？很甜吗？超级好吃。是哪种好吃？很甜啊。搞到我脸上了，太香了。哎呀，君寿，今天我最愉快的时刻。你啥意思呢？你什么意思？你难道看见我不是最愉快的时候吗？你看见我跟看见你的愉快跟这个愉快不一样。你看见我愉快，还是你吃西红柿愉快？你把自己跟西红柿比有意思吗？那你说，今天这是你最愉快的时刻吗？
怕妻子问我你爱不爱我，那就会开发权的问题，因为他已经问了100多万遍了。我再聊一下，我什么时候问你爱不爱我问100遍了？我经常问这个问题吗？那我还回答吗？这当我没说过。把衣服穿上。老公，帮我拿一下手机。好嘞，好嘞。你在惦记你的西红柿。走。是不是还要把箱子拿下来？对。忘了拿箱子了。你就准备就这么去了，两个人。一会儿拍啥呀？你定要拍啥？拍一些就半身的、全身那些定妆照呗，简单一点。好呀。什么衣服呢？你定啊。啊，我定。哎，你这身上这身也不错啊。行啊，那我这身先拍两张。身上这身吧。可以啊。你觉得我身上这套好看吗？挺好看。我觉得这裤子特好看。你看，知道，是不是？是，这套都挺好看的。你看我们家经纪人在这啃西红柿呢，完全不管自己的艺人。经纪人得生活，一天没吃东西。快点嘛，你给我参考一下嘛，摆什么姿势？就侧面试试。头发呢？头发这样挺好的，自然嘛。这样，自然的俯首弄姿嘛。自然的俯首弄姿。好。啊，对，我在拍照的时候，你给我或者是给摄影师一个好的建议。那什么季节？看看你的头为什么疼？这个是7200的头。啊，要不军哥你上手来拍两张来试一下。我试一下啊，终于体验了一下你这个项目。哎，你是要？竖着来的吧，能把我框在里面吗？能看，我说构图，我说职业，我还没那个站好呢，你我眼都是闭着的，就是自然一点的。你现在再转回来一点，看我，看我，看我，就是自然一点的。也是，我突然拍。啊、行吧，这种。哎，我的天！你看你拍的，我天。这咋了？你看这个太搞笑了吧？这个。这一看特别像夫妻之间给拍的那种。遇到你这样的摄影师，我都不想当模特。我的方式就是一堆里边选出一个片子就行。我的天，全是大头照。撂挑子了我，您来吧，我已经崩溃了。你不盯片儿吗？作为经纪人，来的灯光没跟上，好，再来一张啊，对，你。你看郑老师已经开始低头玩手机了。嗯。你刚刚填的那个填的是经纪人。我是助理，不是经纪人。自己给自己降级到助理。盯片不用盯，这相信专业人士。你看看人家拍的，老公。当然，那人家职业，我觉得这张可以。有了，好，那就选这张。那我去收拾东西了。哎，军哥，你们两个要拍两张合照吗？我们有拍合照的要求吗？我回去问一下。你俩想再来一张？来一张，可以。轻松点，拍一张。来都来了，好。我们想现在老夫妇在照相馆里百年好合照。多谢多谢，哎，着急着急下班，着急下班。你先在车上歇会儿。啊哈哈哈！妈呀！还这么低呀、啊？这个，没撑的。这个我不给人掰断了吧？师傅扛不住了，对啊，对对，拉出来。师傅扛不住了。但这个怎么拉？我来，这个我也知道。我先把那边立出来。对了。我就觉得这个是应该杵在下面的，但是我刚刚没敢说。
相信工科生的动手能力。那你平时生活中怎么不怎么动手啊？哈哈哈。哎，我天哪！哎呦，别搓到自己脚了，指甲劈了。老不干活，你干点活，指甲都劈了。好吃懒做。对你来布置，哎呀，怎么啦？会磕门上。不是，喂。哎呦天哪！你确定就这直接放进去吗？可以吗？那个来几片。来。出锅，你现在吃这个，我拿上去，待会凉了，我们在上面吃。啊，这个环节就是吃饭的环节，顺利成功。原来这是个美食节目啊！我最欣慰的就是熟了，虽然这次做的没那么好，但是我知道以后怎么做。你在做这个的过程中，有没有一种觉得？在照顾我的感觉，并没有。我说这么觉得不是就特别不高尚了吗？啥意思？我就完全不知不觉中照顾了你。照顾我已经变成了你日常生活的本能是吗？这么说也太恶心了。想问一下郑老师，现在对我们的约会有什么新的理解吗？没理解，有需要通过这个事儿理解人生吗？又，气氛又再一次陷入了冰点，又再一次觉得继续不下去了。没有啊，就反正你要总结出个啥，我没听明白。我觉得可能就是平时生活中的点点滴滴。我可以照顾你，然后你现在换位思考，你也可以过来照顾我，我会为你的生活工作点点滴滴着想，你也会为我的生活和工作点点滴滴着想，就换位去照顾对方。我觉得就这样的一个体验还挺好的，你觉得呢？我没有想那么复杂，就需要做什么就做什么。那你这样子就继续不下去了，这样我就很不愉快，要么就很不愉快，要么我就现在就要马上就要发火了。就这就我觉得夫妻之间这些事儿都是也很正常。因为人有的时候很难想象到别人的想法。出什么问题啊？你希望我做点什么？不用做什么，你很好。哎，你觉得我们俩适合这节目？哎。我来这节目纯属为我老婆高兴，对，要不然我不会来。他一直在强调说他不喜欢这个事儿，然后呢，完全是为了让我高兴，他才来弄这个事儿。其实这个就让我很难过。这个有什么让你难过？那我不能说句实话吗？我说我很喜欢这个节目，就是你来这儿。各种不适应，各种不喜欢，然后各种我没有别的，我不开心。然后呢，陪你去这我都挺开心的。我说了，但是你让我总结这个，我说我真的我总结不出来，我只是回答了我的真实的想法，我感受。云姐可能觉得这样你们可能觉得我不礼貌，或者觉得我不配合。没问题，没有问题，都是我的问题，行吗？这就属于。
参加妻子的浪漫旅行第六日，我们姐姐跟姐夫一起拿过来。嗯。说真的，我为什么要来录这个节目？我也一直问我自己，我为啥要来这个节目？我们都会觉得，一度都会觉得自己已经磨合的差不多了。但每每到这个时候，可能遇到一个难题来的时候，觉得还要再磨合。有的时候夫妻之间的感情是很复杂的，它也是一种缘分。因为我这个人其实是很难相处的，刘云能够包容我这么长时间，我有的时候就想起来都非常感动。我希望他幸福快乐，为此需要我付出什么？我会让着你啊，哪次不是我让着你？可能你真的对自己还不够了解，郑老师。好呗。刘姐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？就你们两个人坐得越来越近了。但是可能在去买的路上，突然路过一个服装店，看见一件衣服，他穿上去好帅啊，就会思考的本能的冲进去买回来给他。宝贝，我这次要去旅行，不能带你去。没关系啊，因为自从我们在节目上热恋了之后，然后我们这两年我们都没有分开，没有离开过。对，耶耶，我终于可以摆脱你了。没有关系，我也可以睡觉，不用听到打呼声。没有。你为什么要在镜头上跟全国观众说我会打呼啊？Sorry， 现在来不及了。现在全国观众都知道我会打。卡掉，他不会放的。现在会，他们全部都知道我会打呼了。但是那个不是一个，那是一个很自然的东西啊。只有你觉得自然跟可爱啊，大家都不想跟我一起睡了。没有关系啊。好啦，走吧。因为。我们那时候就是决定在一起的时候是在兰卡威的天空之桥。我们再去吧，我们再去吧。好啊。哇，这句话。然后他就跟我说，如果一年后我们还在一起的话，我们就再回兰卡威的天空之桥。可是后来就一直没有机会再回去了。所以现在在长沙就想要找一个地方可以回温一下
兰卡威那时候的感觉。Hello. 这是马来人的。都背了，真的是。给我。那我们出发吧。兰卡威。Yeah. OK. 这个场景很像我们刚认识的时候。哎，好像是。那等一下我们要约会，你想要干嘛？其实已经安排好了。是你安排的吗？啊？是你安排的吗？对啊。是你安排的。等一下就会知道。是吗？哇哦。对。我比较期待逛夜市。可以先吃东西吧。海边的夜市，哇、wow、看，哇，沙滩呢？对，欢迎来到兰卡威之岛，蛮感人的，在这边有一个这样的地方。虽然这个沙滩是一个假的沙滩，人造的。哇，还有一个地图哎，这是我们今天要去的景点。哇，还有海边夜市，这是你安排的吗？对啊，就是重温一下在长沙这里的兰卡威。我们来码头这边登船。兰卡威码头。哇，好兰卡威哦，我回来了。富兰长沙一座小岛紧握在湖面上，这就是长沙兰卡威。岛内动物多样，植被丰富，娱乐设施应有尽有。令远道而来的旅行者乐不思蜀。欢迎来到兰卡威海岛。真好哇！对，很好，就是假装这个是兰卡威。兰卡威 chicken。哦，哇哦！这是我们的海豚。对，这个就是海豚湾了。哦，对，这就是。原来这就是海豚湾。没错了，这个就是海豚湾。因为这个是湖，没有海豚，所以我们就有自己的海豚。我们有自己的海豚，怎么这么浪漫呢？蛮可爱的。蛮可爱的。看到了海豚，我还蛮感动的。海豚算是我们的定情动物吗？我们的守护神。因为我们那时候在兰卡威，我们还没有在一起的时候，我们就是说要看海的，那个上面的人就说可以看到海豚嘛。然后他们说看到一两只就算很幸运，但是我们看到了一整个海豚家族。哎，对，感觉上是海豚给了我们一个肯定。哎哎哎，那边那边。真的，你觉得如果我们真的回到兰卡威，我们两个应该感触很多，哎，对不对？应该会有很多感触，对，因为就是全部是很真实的那种回忆啊。这里的回忆也很多啊，那时候你的回忆就是很多人跟摄影机。对啊，吓死宝宝。你那时候看到我的时候，你有觉得我会是你太太吗？我刚才也是在想一样的问题。是吗？就是我们见面的第一次，我想，我那时候肯定没有想到，哎，这个人会是我一辈子的伴侣这样子。是啊，吼，对。求婚其实不是贸贸然的决定的，其实我们已经相处了一段时间。就是感觉啊，这个人是可以一辈子在一起的，所以我就选择了在他去年的生日4月4号，我就趁他就是切蛋糕的时候，然后我就很自然的就跪下来，就开口了。因为
为其实我觉得我们是会走入婚姻这一段的，只是我不知道什么时候会来。所以当他跟我求婚的时候，我就想说，哇，这一天来啦，又是我生日 ，OK， 就很自然的就答应了。结婚的日子是他爸爸给我们的日子，而且要赶中午十二点，十点到十二点。对，然后我们就去登记。结果我们想说，哎，我们很早就到了，结果没有人，结果没有人，根本不用排队。那我们本来没有想说要公开。一结完婚之后，我的那个助理就说：“听说你结婚了。”我就说：“嗯，对。”他说：“哇，你结婚了。”然后我马来西亚的朋友都在恭喜我，我们才刚领证半个小时，然后就被发现了。这个网络的这个真的很厉害。结婚它其实对我们来说是一个承诺了，只是一个形式而已，是一个形式，一个承诺。我们的生活，结婚前跟结婚后其实是一样的。像我爸就常跟我说，选择你爱的人，爱你选择的人，其实很简单两句话，但是你慢慢去体会的话，其实是很真的两句话。今天的这些地点我们可以一起实现的东西比较少，我们也没有办法一起看海豚啊，我们很多东西因为毕竟你不能搬过来嘛，但是我觉得他今天做的东西真的都很真心，不是说那个地方有多么的接近兰卡威，而是我们两个的心情又再一次的好像回到了某个时候的那种时期。我觉得婚姻是互相啊，就是你也不能只是收取或者是给予，当你发现对方在对你付出的时候，可能在某一方面你也要回应给他。你们在京东开地，哇！你又在京东买啥了？身体乳，有面膜，有防晒啊，这太符合一个精致女生的需要了。湿纸巾，便携洗衣机，京东连便携洗衣机都有啊，又好用又方便哎。竟然还有香薰，可以睡得很好了。你喜欢就好啊，这我在京东特意为你买的。京东好物真齐全，果然京东是值得信赖的。反正有京东，真让你省心啦。上几季妻子也有这样子，就你觉得我们合适吗？我们俩在一起，那我会觉得你在敷衍。你难道没看出来吗？你在干嘛呢？我要忘记，再找一个。你看你这个人，这是我戏里的老婆，这是我老婆，两头都要照顾。是不是觉得你永远是对的？有点想哭。懂个屁啊你！哼。
有点残忍，真的，你一上来就这样对陆毅哥，我看不下去。如果有能力的话，雷姐，我也想把你一起背上。哎呀，没人接，说明他没有我陪着，也玩得挺开心的，电话都不接了。凭什么要过去看他？他为什么不过来看我？不许吵架，还敢来参加这节目？就这几天憋也得憋回去。本季丈夫将从棚内观察员荣升为浪漫领队，升级了。一位浪漫领队管辖一站，就是你们每一站都要 hold 四个。三天，谁熬不过来？小菜一点，才三天，我尽力。会比较 free and easy， 问题不大。要不你们先走吧，我自己回去吧。我特别怕拖累你们，那我不去了。哎，哇，台风啊！我 get 不到任何的乐趣。我们的车陷在沙子里了，荒岛求生。完了，不知道怎么带队了。刘云来，不太正常，你受累了。你就是压死骆驼那根稻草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但是我没有想到他会觉得我们在一起的前十年全都是我的错。我不是这个意思，人家说大家都不懂事，不懂事儿，所以这个节目够我自己消化十年的。我跟你讲 ，We're ready。你们觉得婚姻是避风港吗？有什么比家人更重要？婚姻的第一步就是改变。我打开了一种眼界。他也一直在肯定我。允许不同个体的存在。我问你幸福吗？太幸福，我都不敢想。一起浪漫，一起做到好，一起飞。本节目由芒果 TV 咪咕视频联合播出。把青春献给身后那座辉煌的都市，为了这个美梦，我们付出着代价。请留你我身边最真心的姑娘，陪我歌唱，你陪我流浪，陪我两败俱伤，一直到现在才突然明白，我没是真爱和自由，将大声你私奔，奔向最遥远城镇，将大声你私奔，去做最幸福的人，大声你私奔。谢谢谢谢谢谢。